各位早上好，我是美术子的秦韵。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方案，请看屏幕。第一部分是剧情上，我们从剧情体验、交互系统和悬疑要素在人设、剧情、美术、场景上进行全方位的渲染和交互式体验。然后第二部分，在互动上，互动是留言升级互动。 两到三个小时，大家要不要休息五分钟啊？每个人只有三十分钟，你确定要休息吗？星月，你不会是紧张了吧？没关系，这五分钟可以算在我的时间内。艾米，能不能麻烦你帮大家泡杯咖啡？哦、好、啊。 其实，在刚才休息的几分钟里面，我发现大部分人都打开了手机，但只有东东、王总监和夏总打开了我们的游戏，而三位也没有超过六个交互动作就打开了其他软件。所以呢，我最近做了一些调研。 我发现用户在喝咖啡、休息、等人、坐地铁的碎片时间里面40，百分之四十以上的人都会打开游戏。嗯，虽然我的样本量很小，但还是可以说明一点问题。你好，帅哥，请问一下，你平时大概是什么时段玩游戏？就像大家刚才所体验的，我们现在的游戏剧情推动比较繁复，需要整块的时间才可以沉浸进来，缺少可以充分利用碎片时间的模。 即使玩家在空闲时间点进了我们的游戏，在六个交互左右也不得不离开了。所以我的策划最大的特色是增加了一分钟、五分钟这样的模块，我觉得也可以借此增加用户的粘性。以上就是我的方案，谢谢大家。听说为了这个案子你去相亲了，就算是没有最后成功，能够抱得美男归。 也是个不错的结果，是不是？嗯嗯、<noise> 哎，怎么样？应该还行吧。王总夸我来我我看只有你把这事儿当真。 海选在游戏界根本就没有先例，要我看啊，这就是个噱头。夏总的激将法，拿你们给我们策划部打鸡血呢。真的吗？这也太过分了吧！还说只要策划好，扫地阿姨都会用。嘴上不长毛的混蛋黑心企业家，以前耍我一个人就算了，现在整个公司有志向的人都被他耍得团团转。亏我为了这个海选，这几天就睡了几个小时。 恶趣味，变态！我我我就说四四层那个老板啊，真的很变态。哥，哪像我们夏总啊，玉树临风又帅气多金。夏总，您开完会了？ 到我办公室来。还有什么怨言就说吧。嗯，其实我冷静下来想想就明白，您这是在历练我们呢。得不得到策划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在过程中学习了、成长了。夏总，您真是用心良苦啊！交接你美术组的工作给没给？ 对不起啊，夏总，我真的错了。您就大人有大量，原谅我这一次吧。怎么说，我也是公司第一号员工，对你和 T I G 忠心耿耿，有功劳也有苦劳啊。不想交接也可以，那副本的工作就交给别人做吧。什么？您的意思是，我入选了？方案细化修改。 未来三个月都不准休假，改到我满意为止。嗯